好多朋友都说自己烙的馅饼又硬又不好吃，皮儿厚又不筋道。今天就和大家分享薄皮大馅的韭菜馅饼。300克面粉中加入3克盐，拌匀。先加入150克开水烫面，再加入80克凉水，和成光滑偏软的面团，搓成长条，分成8个面剂，表面刷上一层食用油，盖上保鲜膜，醒面30分钟。切好的韭菜中加入食用油，搅拌均匀，锁住水分，放入炒好的鸡蛋碎、虾皮、盐、鸡精、五香粉、生抽、蚝油、香油，搅拌均匀，馅儿就调好了。醒好的面剂擀薄，放上馅儿，像视频中这样给它包起来，再用剩下的那块包裹住，再用力摔一下，这是不露馅的关键。按成圆饼，电饼铛预热，多放油，放入锅中，表面刷油，锁住水分，盖上盖子，烙至一面金黄，翻面，烙至2面金黄熟透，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馅饼薄皮大馅，特别好吃，凉了也不会硬。喜欢的朋友收藏试做吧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